妹妹浑身僵硬地坐在冰箱里面，但是这个女人却毫不知情，因为她刚做完视力矫正手术，所以妹妹的遭遇她全然不知。这是一部由王晶导演的惊悚电影，女主阿美的工作是写恐怖小说，而且还是十分畅销的那种。大田二是她的未婚老公，如今他俩已经相爱了7年之久，所以下个礼拜就是他俩的婚期。听闻此事，阿美的闺蜜全都赶过来庆祝。不过在结婚之前还有一件急事，阿美因长期对着电脑写字发呆，从而导致她的视力变得超级近视。为了给大田二一个美好的幸福家庭，阿美决定找医生用激光来治疗自己的近视。恰好妹妹小丽的男友是眼科的医生，于是阿美便把希望寄托在了小丽的身上。加之当地有着婚前不见面的习俗，所以阿美跟着一帮闺蜜扬长而去。对此，大田二感到深深的无语。本来治疗近视眼是一个非常安全的手术，但是阿美的运气似乎差到了极点。等她从手术台上下来的时候，眼前除了一片漆黑，就还是一片漆黑。好在这只是一个小小的意外，只要阿美休息几天就能恢复视力。你是那0.0%的其中一个，不过休息3天呢就可以恢复视力了，到时候你看东西就会很清楚。就这样，小丽将阿美带去了山上，因为那里是阿美与大田二的婚房，地址很偏，可谓是前不着村后不着店。不过阿美就是喜欢住在这样的环境，毕竟这里很适合她寻找创作的灵感。或许是装修工人有些偷懒，此刻屋里的窗帘都还没有挂上，碍于刺眼，阿美只能暂时住在工人的房间。如此，一场横祸也就随之降临。乌鸦带着2个同伙正在山下修车，要知道他们全是凶狠至极的银行劫匪。就在昨天，乌鸦几人成功抢劫了一批黄金，为了对接那个所谓的幕后买家，他们3人提前1天就赶往了山上。而此刻的小丽又恰好下山买菜，见他好看，所以丧彪顿时念动了歪心。好在小丽也是一个精明之人，她知道眼前这个家伙对她是不怀好意，于是她强忍半天也没有搭理一声。乌鸦不想多事，上前立马拉住了丧彪。或许丧彪是惧怕乌鸦的心狠手辣，所以这件事情很快便不了了之。不过这小丽是万万没有想到，就在她准备制作晚餐的时候，其男友像个阿飘似的突然出现。出于惊慌，小丽把男友暴揍了一顿，可是男友却拿出了一枚硕大的钻戒，于是乎他俩的关系也就更近了一步。接着还在厨房里面玩起了关灯游戏，就连鸡蛋被烧焦了也全然不知。游戏过后，小丽便独自走进了浴室，而男友则在2楼客厅削起了苹果。本来他俩还是有说有笑，但是突然间男友就没有了声音。之后小丽在2楼找了很久都没有找到，伴随沙发上出现了一只蟑螂，小丽被吓得惊慌失措的手舞足蹈。不过这也令她找到了自己的男友，不得了，男友早已变成了一具尸体。屋里的怪事是一件接着一件，因为小丽在楼下又撞见了丧彪。乌鸦询问小丽这座房子的情况，而小丽为了保护阿美才是否撒谎。好在乌鸦是个间歇性的正人君子，目前他仅是让他做了一顿丰盛的晚餐。吃饭时，乌鸦将菜品分成了4份，想必他们还有一个未到场的同伙。看此情景，或许他已经领取了泡面。丧彪提出要瓜分他的那份财物，这把乌鸦气得是砰的一拳。要知道，丧彪也是一个暴脾气的家伙，心头一怒便想与乌鸦大动拳脚，奈何乌鸦的嘴里是满口仁义，所以丧彪只能强行压制自己的怒火。然而丧彪转眼便又盯上了小丽，如果不是乌鸦暂时性的出手相救，恐怕小丽的下场是惨不忍睹。之后伴随装修公司的工人到来，这件事情很快就发生了转变。丧彪让工人把带来的窗帘挂上，而乌鸦则把小丽给带去了2楼。他没有碰她，因为他还是一个正人君子。但是路过的巡警却又突然打破了僵局。上次续场馄饨面那案子你在不在？那天我放假。那天啊，我在场。哇，好可怕呀！眼看这巡警是没有听出话里有话，此刻乌鸦在2楼又开始了胡说八道。他说只要小丽答应他不会节外生枝，等交易完毕他们就会马上离开。可惜乌鸦把事情都想得过于美好。丧彪先是不让挂好窗帘的工人离开，接着又一个拳头砸在工人的脸上，而工人因为害怕也编起了故事。我有一个80岁的老妈，她有病，我老婆又怀孕了，我女儿患了小儿麻痹症。看似一个悲惨无比的遭遇，但实则是工人的脱身之计。只见他悄悄拿出窗帘所用的铁钩，然后一把挂在丧彪的脸上。如此，丧彪顿时被痛得哇哇大叫。工人想逃，可是被赶来的冬瓜逮住。而此刻那名巡警又再次现身。原本这件事情可以到此结束，哪知楼上的乌鸦却对其痛下了黑手。不得了，小丽也被他给吓了一跳。好在乌鸦还有仅存的一点良知，不然小丽就再也见不到隔日的阳光。而满脸剧痛的丧彪自然是忍无可忍，所以他让工人当场就领取了泡面。隔天一早，阿美感到男人的饥饿，于是他摇摇晃晃走进1楼的大厅。在经过几次的小声呼唤之后，阿美以为小丽在2楼还没有起床，刚上楼梯，可是脸上却沾到了一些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阿美在品尝过后以为是房屋漏水，但其实是装修工人身上的大红。碍于饥饿，阿美呼叫几声便又走下了楼梯。拐角处，她丝毫没有发现头顶上的异样，毕竟阿美的视力还处于恢复阶段。之后她好不容易在厨房找到了一块面包，但是没有牛油，所以她又打开了冰箱。不得了，小丽正浑身僵硬地坐在里面。要是阿美在此刻突然恢复了视力，估计眼前的一幕会令她终身难忘。找寻无果，阿美只好回到之前的工人房间，而此时的丧彪正在花园散步。我的眼很痛啊！乌鸦不想搭理这个残暴的
的家伙。因为小丽的遭遇全是拜他所赐，而眼下又是与幕后买家接头的日子，所以乌鸦决定带着冬瓜去山下一趟。如此，丧彪便独自留在了现场。阿美想用手机给大天二报个消息，但他走遍整个1楼都没有信号。恰好丧彪在早上吃了一些不干净的东西，于是他火急缭绕地跑去了洗手间里。不过眼盲的阿美却又打翻了水瓶，这让丧彪以为是那个装修工人的鬼魂，也是够巧。阿美刚一上楼，他就回去了蹲坑。可当阿美听到电视动静以后，深感不妙，她知道这里一定是发生了怪事。为了自己的安全着想，阿美扶着楼梯赶紧走上了3楼。眼看手机恢复了正常信号，她赶紧拨通了大天二的电话。然而正在开车的大天二却没有接听，所以阿美挂掉电话，便又碰上了巡警。没错，这正是乌鸦在昨晚的杰作。之后伴随阿美的视力逐渐恢复，啊的一声便要离开此地。可他在惊慌中绊倒凳子，还失去了手机。而听到动静后的丧彪是忍无可忍，持刀上前，并且还找出了方位。只见他对着浴缸泡沫就是一顿猛刺。好家伙，这丧彪把力气用到了极点。但是他怎么也不会想到此刻阿美终于知道事情的严重，她试图让自己尽快的冷静下来，可是这种情况她又能如何冷静？随着丧彪的仓皇逃离，阿美也赶紧追下了1楼。在这里，他俩一个是看不清楚，一个是视力还没有恢复，所以打来打去也伤及不到对方。就在丧彪即将逮住阿美的一刻，结果他又强行让自己领取了泡面。事情过后，冬瓜给丧彪打来一个电话，他说乌鸦想干掉他俩之后独吞黄金，这让阿美感知到丧彪还有2个同伙。不过这冬瓜的操作却被乌鸦给尽收眼底，于是乎他的猜测也就变成了事实。在冬瓜与乌鸦一顿无情的口舌之后，乌鸦拔出武器，当场送冬瓜领取了泡面。不得了，乌鸦哥果然是心狠手辣。但是这心狠之人还有阿美。等乌鸦赶回山上的时候，阿美已在屋内布下了种种机关。眼看电闸是没有任何反应，于是乌鸦便制造了一个火把，但这火把却是害苦了乌鸦，因为当一个女人狠起来的时候，哪怕是老虎来了，她也无所畏惧。因此，这阿美的手段是令人发指。在把乌鸦绑好之后，阿美就赶紧跑去了大门。不过大天二却又突然的出现，这让阿美顿时感到了心慌。因为乌鸦说大天二是自己的老板，起初阿美还不太相信。可当她在冰箱里发现小丽的时候，事情真相却又变成了板上钉钉。好臭！你在什么地方找到的？在冰箱里拿的。阿美无法接受大天二的如此行为，所以她当场质问大天二的至终目的。奈何这大天二人就是死不悔改。我这么做全都是为了你呀！你是一个名作家，写剧本、杂志、上电视，一年赚几百万。我呢？大天二只是某家银行的小职员，一年到头也不及阿美所赚的零头，所以他在面对阿美的时候压力很大。不过以这种方式来求财是自寻死路，毕竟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大天二知道阿美一定不会原谅自己，于是便掐住阿美的脖子，准备清扫一切。然而邪恶终究是战胜不了正义，在阿美的生命受到严重威胁的时候，他毫不犹豫地对大天二进行了反杀。奈何这件事情还远远没有过去，因为正头捆绑的乌鸦突然使出了阴招，砰的一声，然后阿美便倒在了地上。接着乌鸦在暗格中找出那批抢来的黄金，眼看财富到手，可是乌鸦又心生了歹念。只见他拿出武器便要结果地上的阿美，好在警察及时赶来，并且还降服了乌鸦。其实导演王晶所要表述的非常简单，一个女人可以强大，但不能过于强势。当某些能力大过自己另一半的时候，请给对方多一点的安慰还有理解，不然时间久了会让另一半产生自卑。而作为男人，当然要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那些邪门歪道的事情终究会自食其果。